然后我们来看 Level One 的行动吧。啊，双方来讲的话呢，Yukenstami 是采取比较防守型插眼法啊，然后 HK 比较进攻意图。我这回 HK，哦，嘉文，哇，看到了，还啊，好还他好。跟奇看到了之后呢，只是中了一枪啊，还不算是当场暴毙，这边可以看到稻草人完全没有打算省眼的意思哦，他把整个河道上半边全部封死了。也应该要看到人了，会不会被直接撞？哎呀，他刚才走出去一步出事了，他刚才走出去那一步真的是蛮要命。哎，刚好没看到，对，有点糗。他刚好因为我们给的视野是没有看到他的草丛里面，他其实往左边看了一下，然后才走回来。啊，嘉文要哇，抓他，嘉文这边情况不妙是的。我是觉得 Yukenstami 刚才那一段打得极端大意，因为对方这种插对，法而很且明显的。已经有杰已经看到他们进来了，可是他却没有，就是嘉文却没有离开这个里面的这个区域。你的两个队友费德提克哦，就是你的费德提克跟利詹卓根本就没有过来，然后中路只有个奈德利跟你嘉文，杰已经死了就算，因为杰前面那个走一步出去回来死掉，那个我觉得非战之罪，有的时候你想 check 一下左边就出，这可以接受，可是嘉文死掉有一点比较难接受，因为老实而说，且这边由于嘉文出来的比较晚嘛，没有人可以帮他打这个蓝 buff，所以他吃完之后呢，也没有办法拿对方的红 buff，而且对就方会红。变成他只有一个 buff 的开局。对方的红还是有下眼睛防守的哦，这一波 HKA 全队的下路进攻呢，打下两颗头，还多打掉一个 buff，赚到应该是直哇！接而飞且天。这个杰现在是没有闪现的，而且现在杰才一等，那一定也没点。他刚才被 gank 的时候，显然就是点的飞镖，所以他又要死。有点惨，不只是一点吧。我觉得这种腹泻的程度呢，再不快送医院就要脱水。哎，啊。这种。你现在可以看到下路这波兵也马上就要进他的塔了，结果如果杰没有办法吃到这一波兵的话，哇，这标也太准了吧！中路借由奈德利这边松尼肉打出来的几个标呢，是把索纳血压低，可是再下去索纳是会补血，终究会补回来。因为他他撒下去路 gank gank 的下，关系，对，所以就是让嘉文拿到了一点喘息的机会，真的。拿到这个红包。但是他这样子最好还是打完双十项以后不要思考戴夫的事情，那可是一只古拉克斯。而且他的血线你也可以看到，嘉文是半血的，他状况并不是很好，他要戴夫这个古拉克斯应该是不太可能。他离然后开了。这边厄萨斯会不会太过分了？我还以为他又要戴夫他了，他也太其实凶被了。动一直都在。对他呀，如果打完双十项血线很好的话，他可能又再来一次。不因为过那个这边杰已经哦二级两有等，应该快要三等，是有位移技能的，但是不太好带。他应该会跟下路沟通。那扎克说："你有没有看到他丢第二招到一点了？"哦，杰的第二招点的时候保命要紧。哦，咔咔咔咔咔 hin，然后他的 ID 不太好念。那个。卡卡 hin 选手呢？他这里是被杀了两次，其实真的蛮惨的。厄萨斯再度绕了他们家红旗以后呢，这时候是飞龙的池子，然后逃走。可以看到中路对线这边，凯特琳是有一点吃兵的优势，不过，毕竟就是没发生什么太大的事情。应该说他掉的兵都在那个稻草人身上，那稻草人弹着弹着就不小心把兵打死了。常有的事，这边古拉格斯也就像我们一开始说到的，被压难免，近战一队个员，近战角，就是你可以看到他要一直被点。哦，他这一波要 recall 的话，如果 jungle 不来守的话，是会掉兵的哦。所以他果断决定不 recall 了。没错。也好像慢慢的还是能够弄到一些兵，没有像一开始看到那么悲惨。扎克毕竟前期的对线能力被砍了很多，现在扎克对线已经不算是强势的角色。两边江口同时走上路，互相看到了之后呢，帕萨给哦，他哦，飞起他来被戳戳下下来来，很了。糟，而且他的剑砍过了。这时候利詹卓果断跳过墙以后，给他一个定身。帕萨难道这一场的江口哇，在这里又被击杀掉 buff？他惨刚哦，有点太急了，嗯，他被戳下来真的是，能做这嘉文真的太厉害了。
其实二煞师的那个招式就是在被动使用的时候，就是很容易被戳下来。我个人大约用了三次，就是玩五次会有三次被人家击落，然后非常不爽。就是他不能在这种很紧急的状况下当成一个稳定闪现孔，闪孔以后加上无法避免跳上来，哇，跑掉了，真的假的？哎，因为那个 Noga 啊 ，Noga 啊，他还是死。Noga 上前把费德迪克点掉，所以等于是说双方互换辅助，这老实说没有什么赚头。对，虽然是说互换辅助，不过这边 YCSF You Can't Stop Me 这边用了三个人的人，对，就算不算太赚的情况，没错。他怎么把扎克压到没血？就扎克对线就被 nerf， 嘿。对上同样是坦克，还可以力保，不是？而且由于刚刚杰被 gank 过，所以他回家补了很多的水。不过扎克这一趟回来之后，我觉得他应该就不会输。对，这个 EQ 进去其实有一点点燥，但是就是哈萨这边因为没被动关系，好完全不敢打对方打中路这两个人。哦，没有一个了哈，刚才只有费德提克。好吧，二煞师的出装是选择直接出。铁杖，就是我每一种都有试过，觉得这样子的话，就是他前期视野就变得很安全，不过就是攻击力会比较低一点。但是江狗来讲，因为可以开伤害键的关系，会不会比较好点？都不错。哎，被撞了，直接被撞，这一个撞来的非常果断，而且效果不错。虽然被小恐一下，但现在恐惧的时间没有那么长，恐个一秒，现在被追上了，再被砍一个缓速键。哦，费德提克套出虚弱 ，Avril Penny 撤回了塔下，差一点点。但其实如果没有那个虚弱的话，就真的就砍死了。但是有骗到一招技能还不错，可以帮助中路推前。这里是中路叫他帮推了嘛？因为对方的辅助撤退，对方辅助惨，只要有办法把他压到塔下的话是，而且又在这个七分钟的时间点是可以抢这个蓝 buff。布拉格斯也过来了，索纳也在，厄扎斯。但是对方也是通通都过来，利丹佐跳进场，直接二连大，好吧，二连定，哦，周边定身，再加上大绝的定身，二煞师决定上前把利丹佐撞掉，再加上瑶的一个闪度，闪度中了以后，嘉文必须交闪现，但是呢，帕萨决定要拿回来这一波，哦，这个闪现，这个，哇，那个狙击怎么这么痛啊？对啊，刚没有想到会这么痛哎，因为他是暴风加长剑，哦，他刚才闪现跳上去以后补一个 Q， 我忽然发现他有一把 BF Sword， 然后暴风加长剑哦，很扯，难怪这么痛，八分钟这么痛，八分钟简单，八分钟，欸、很夸张的一个伤害，厉害厉害。那个刚才那个地方他闪 Q， 然后我想说，哎，没打到啊，要被逃了，结果哎、欸、啊狙到了，漂亮，哦、啊，这个收尾 Noga 这边做得很好。而且同时也给 You Can Stop Me 再一次重创，像经济重创再重创之后呢，经济已经是掉了2000出去了。现在这2000经济的差距呢，会让这个奈德利的这个 poke 的效果就没有这么好了，就非常有可能会让 HKA 可以撑到后期。就奈德利这个角色一定要拥有前期的优势嘛，才有办法把别人压在塔下这样一直 poke。尤其是他现在蓝 buff 又被抢了，所以他完全就他连要 poke 人的魔都已经很难挤出来了。可以看到他剩下两层的魔力哦，嘉文绕到了下路，扎克不宜有他，然后这里是由利山卓来扎克身边，扎克看到他顺上来，直接喷大绝，嘉文过来，但是古拉克斯也到了，利山卓难道再十次吗？神这一棋被闪现的一个伸缩拳啊，死在扎克拳下，而且呢，HKA 瑶这边冲上来一个炸弹的把，一个大酒桶把嘉文炸回方向以后就杀掉了，那么 HKA 取得了一个绝佳优势，同时可以打龙 ，HKA 大优大优，哦，3000打完以后变4000的经济领先，还不到十分钟 ，HKA 胜面很大，这个已经是在10分钟以内经济差距已经拉到了将近30%了，我觉得我从来没有看过这么惨的比赛还有办法逆转，因为他其实开场2-1就已经很惨了，然后2-0就已经非常惨了，然后接着再连掉，像刚才上路那一波会战失利，下路这一波 gank 失利，两波然后再掉龙，然后这损失的东西有一点多。不过我觉得这杰其实打得，他一开始被这么针对的情况下，他的农兵还是小赢扎克的，
而且他还是有办法，他还是有做到什么。这个奈德利找 Sony 找 Noga 单挑，是因为杰在后面虎视眈眈死的。Oh my god! Oh shit! 他那个已经不打他了，他那个时候你跳走，身上还要点燃加杰的大绝第二段，那个根本不用理他，他就爆炸。完全就是一个很帅的结尾，打完就不理他了，转头就走，还可以笑一下，然后他就死掉了。好，那杀完这一波，我刚才就是直接弹上去，哇、哦，嘉文这一跳真的是很有胆识，可惜呢，是有一个有被动的厄萨斯开了大绝以后把他杀掉。利山卓这一波跳交的不错他刚才这一跳躲掉了古拉格斯对他的绝杀，然后呢，虽然环术被砍中了以后，他也同时稻草人同时也有恐到厄萨斯，然后呢，接着自己再交闪现过墙，但厄萨斯跳过墙以后，现在仍然执着追击。如果缓剑有中的话，他回身恐一下，但是还是要丧命。刚才那个缓剑一中，其实就宣告死了。对，缓中了之后是不可能闪掉这酒桶的桶的，就一定得死的。其实你可以看到这个酒桶是三个头的酒桶，他也在十一分钟就已经出了三倍，而且我相信他身上应该搞不好还有1000块。下路酒桶再回去之后，我觉得应该就不能打，就肥到溢出来了。阿萨现在逐渐的把自己的状态拉上来，然后中路的酒桶，他刚才是打上路，没有反正酒桶状态很好啊，这一波回补到底会出什么？然后凯特琳也不用讲，凯特琳状态绝佳，2129的 CS 加到百啊，在11分钟57秒还没回家，这一趟还没回家买，他身上已经是嗜血者，再加上他等一下再加攻速，到底要怎么对付他？12分钟的时间就已经有时间，而且身上应该还有好多钱，这实在是太恐怖了。第差距有点恶心，12分钟6000，头是3比9，连厄萨斯都不打算单抓，跳中了杰，不过杰的状态不错，杰选择直接大他，然后呢跳到旁边去。达克出了一个大绝吃兵，他选择大绝吃兵。哇，这边应该是，杰为什么要往下拉？是要去帮下面吗？可是显然嘉文一个人是打不死这个达克的，丢了这么多招。在那个河道上已经有看到厄萨斯夹过来了，所以可能选择放弃。而且中路已经被兵临城下，不得不。赵团跳出来以后，虽然恐到凯特琳，凯特琳秒解以后呢，选择拉开成功撤退。刚那边 YCSM 是有人数上的优势，要打起来的话是绝对有胜算，所以这边 HK 是选择直接拉掉。这场比赛虽然一开始节奏风向带的相当好，可是感觉节奏又慢，不知道为什么慢得下来。HK 的比赛几乎每一场都有这种趋势，你不觉得吗？我还记得他们打 AHQ 的那场大决战。好了，这里埋伏要埋伏这么久吗？是在等厄萨斯吗？肚子有撞到，这要被他顺走了。感觉刚应该可以追上去，应该是有机会的。向前一步把他炸回来之类的。这个桶是人很好的胖子。他决定继续把传送念完。厄萨斯绕太大一圈，没有及时撞到他。毕竟厄萨斯是没有视野的，不要撞到的话，真的就很干净。奈德利中路清一波，然没有办法追上落后的 CS 跟经济。要追上感觉已经不太可能，而且刚刚立山柱被打退的情况下，这下路也没有办法走。只要这个下路推掉之后呢，受杀时就会有更多的地毯。对，杰再度的大了扎克一下，扎克刚才好像相当有机会可以杀掉这个扎克哦。刚才扎克那个跳没过墙是比较快的，没一下子影子镖没中，而且龙在一分钟就要升了，这个扎克这个回补还可以刚好去上塔，反正也不存在，反正上塔也掉了，没关系。看起来 HK 的优势非常的大，这一波龙要升了，扎克出来会不会选择往下路走呢？中路的地方奈德利因为没有获得优势的关系，根本没有办法压塔，所以你可以看到 Noga 这里很轻易的在继续，他看到现在都没有买装，他在憋什么？他要回去买。现在回买的话是刚刚好来得及赶上这个子弹。
不过这个奈德利还是没有拿到蓝，究竟他们的这个蓝又到哪去了呢？我刚刚没有看到。对，我也没有。好，二煞师前推，哦，二煞师其实经济也蛮好的，他很快就有一把陨落。注意，他是一个jungle，他是一个jungle，在15分钟的点有一把陨落。然后凯特琳回家是黄双刀加上风速鞋，也太肥了吧！15分钟，哎，天啊！通常一个正常的时间点不都是15分钟左右可以出一把石？哦，这个回飞的部分呢，哇，是对二煞师要单杀他了。没错，二煞师要闪现以后超高攻速，凯特琳自己剪尾刀，好过分，连这点小小的经济都不给这个将功。哦，这两个人到底是要打到什么时候？这两个人我已经看他们，看我已经看那个杰大杰扎克三次，没有一次就是有个结果。他们好像终于要打出结果了。真的吗 ？Nope, my bad. Nope. 这边被无意外的被 HK 拿掉了。很显然这个样子哦，因为 You can Stami 的人手在这边的人手发育都很不良啊，那怎么可能真的赢？一样是四打四，唯一发育正常的人是杰，可是杰呢却是在上路，上路疯狂跟扎克 PK 哦，还在 PK。哦，这边凯特琳要夹上去了吗？这个杰现在是没有大绝的，而且他影子还用完喽。哎，没有夹，没有夹。凯特琳人真好，我觉得以凯特琳的装备，刚刚一个狙击，搞不好会直接死翘翘。他有一把叠满了嗜血者，确实有可能直接把他狙到死。搞不好会直接死。不过他的大绝在 CD， 突然发现。哦，他刚才狙下路啊，在狙下路捡尾刀呢。劝退流。下路剪尾刀，哎呀 ，HKA 的优势很棒，但是节奏上面有一点点慢。他可能没有，不过这边也要说明一点啦，因为比赛选手我们旁观者清哦，比赛选手虽然知道自己10-3赢两座塔，然后又赢两条龙，但是没有办法确实知道说哦，原来我们赢9000块这么多，其实这他们是没有实际的概念。但是理论上也知道自己有多肥啊，打稳没有坏处，是慢慢来，也是。反正他可以，他到最后一定会有一个点，就是他的经济大到他可以带，那样的话就真的就打。而且你可以看到这个达克非常的大，还有火斗再加上王力斗篷，觉得这个点应该就是现在了。对你刚才讲那个点，我现在想说达克来了，哎，达克来了，就是现在了。这酒桶在疼什么抖？这肉在那边甩呀、甩的。他想表达他也很会转来转去。哦，狙击劝退流。哇、哦，还真的是三分钟一样。所以前面那一波你说的没错、哦，他如果直接狙掉，搞不好真的就掉下来。哎，刚奈德利有插到那个扎克吗？有。他掉了。喂哦，因为奈德利的装很糟。刚刚我记得在同样的时间点，我也正在看奈德利的装备嘛，就是 BB 的奈德利，他整整多了他一个大装。对，就是那个水滴有和尚杖，可是他现在只有一个水滴而已。HK 把中路的兵清清以后呢，哦，竟然后退了。竟然后退了，这个点上面其实他没有什么后退的理由吧。觉得这个扎克他们只要带 Oracle， 把旁边这个四鬼的眼清掉，扎克只要一直蹲在里面，找机会往前跳，就一定得退面。他完全可以用个劝退流，或者是他就给你看，他站在眼睛上，然后他一拉，你们就往后退，哎，你们就其他队伍就点他，哎，然后往回拉一下，往回撤一下，哎 ，CD 好了，他再拉，哎，他们这个塔搞不好就点掉了。这边奈德利企图用他的飞毛来抢一下，但是没有抢到。然后利山卓进来啊，单挑古拉格斯。哎喂哎啊，单挑古拉格斯。接着是由加我上以后成功杀死古拉格斯，直接把他大绝用去杀了 HKA 的辅助。接着他因为有吞红精炼的关系，可是他现在被 Noga 封阵的很严重。哦，最后虽然加文补上来，两个人成功拼掉了凯特琳，但凯特琳死前也把杰给拼掉了。现在是二煞师冲进来发傻说。我来啊，交给我啊，没得飞，呜呜 ，CD。这一波 YCSM 真的打得很漂亮，他们在这么劣势的情况下找到了一个非常好的破口。
然后打成了一个本来是二换二，然后变成不小心多死一个嘉文，算是有点可惜，不然的话是绝对赚的。这时候素一二煞是还有反路哦，而且还有被动，所以他们可能会来杀杀看。那要正要杀的时候，扎克其实跳到，但奈德利透过他的闪现，然后在前扑拉开了一个距离，要杀死一个在树丛里钻来钻去的奈德利，不太可能。不错。这边经济已经，哎，还是9K。如果可以继续保持在9K 的情况下，再拖个10到15分。因为 YCSM 是非常有办法可以击降的，有机会可以哎、欸、，come back 哦，我真要讲说 come back， 我真要讲说逆转，你就说了击降，没错没错、欸。就通常经济差距被拉开的话嘛，只要你有办法把这个经济差距不再扩大，你可以保持这个经济差距，就表示你在这段时间内赚的钱是跟对方一样的，然后你还 hold 得住的话，就是非常有可能有办法逆转的。HK 找不到地方下刀，三座内塔没有一座推掉，进度都不怎么样。然后现在问题是龙要升了，他们可能又会想要坐龙，然后进度就更慢。不过这边杰其实有赚到哎、欸，觉得杰是有能力可以杀死这个凯特琳的，而且只要这凯特琳一死的话，就等于他们输了这9000，他们输的这9000块经济就瞬间缩短了。对。有好几千都在凯特琳身上，3000块，对，几乎他们几乎 HK 赢的钱全部都在赢在这个凯特琳身上。杰跟古拉格斯，哇，招都闪光光以后呢，用大绝大他，但是这个惊人消掉了杰大绝的输出，是二煞之赶到二煞之开启大绝猛攻，杰好痛啊，超痛，现在出了神秘的攻击装，把陨落王者。一个江东，哇，他又撞进来了，索纳空到两个，贝尔提克要直接被砍死了吗？啊，确实被砍了几刀以后呢，所以。幻影哦，不过对方活两个，帕萨决定单吃小龙，然后由这边来推下下塔，那下塔应该没有什么问题，杰再过来其实也是成不了大气的。HKA OK 拿了塔，又拿了龙，经济大跃进，现在已经赢了12000块。哇，那这样的话 ，YCSM 没有能够继续维持这个9000的差距的话，情况就对他们相当不妙了。奈德利虽然已经叠满了水滴油，他现在是有一把这个叫什么4000石的拥抱，但是说真的伤害还是不够的，他现在魔穿也没有。对，可以看到扎克的装备，扎克已经有2件完整的大装，然后这个现在就连二煞师都可以很痛很痛。上前去控对方的破，但是这一标必死掉了，这样有一个夹子跟蛋糕，上前冰不到，被索纳跑掉的位置冰不到，这时候就是索纳是没有闪现，完全就是在打个巴龙耗对方的血，那队友没有机会赶上来救，所以索纳壮烈成人的时候呢，是第三桌上路吃冰，嘿嘿。他们把节奏打得好吗？是啦 ，HK 至少打掉了下二塔，然后凯特琳就是走一个无所畏惧路线，直往前点的话，他这个跳好正面上，他那个后跳好像有点跳歪了，而且遇到了杰进来，所以凯特琳一定说不要，先退，杰。我觉得在这么大优势的情况下，凯特琳如果现在出一个弹窗的话，应该就是好，真的就是毫无畏惧啊！没错，哇，他直接变出了一个 GA， My God， 我的天啊！这个、他到底有多少钱啊？他是小叮当吗？二煞是在后面埋伏这只杰，
爬杀的埋伏，搞不好三条打不赢这个江攻。那很有可能打不赢他，那么两个只差一级啊，二大师跟小距离，二大师开启了大绝之后呢，杰这时候大他把大绝的杰先控起来，不要被打掉太多伤害，但是还是要跪，跪完之后，对方跑了。刚刚这个日轮没有开到，而且应该在半血的时候要直接转成吸血的剑，他就有机会可以把血锁在那一滴滴，然后他就可以再，他只要再打出一个他的那个第三下的话，杰就会再也打不死他，因为杰会没有能量。对，然后那样的话他就可以非常顺利的杀掉那个杰，算是蛮可惜的。但借由他们雨天专辟最肥的就是杰，那杰在下路把招丢光了以后，上路这里受到三个人拆塔呢，雨天专辟没有办法抵抗，一还在拉大变成一万。在这个时间点才26分钟可以插到将近插到一万字的经济，我觉得应该哇，一波冲上来是嘉文盖大跟丽莎头出大，但是被惊人的还没有死 哦，不过终究是死的。他们的 CC 接的好漂亮啊！嘉文这个走法直接受到索纳大绝以后，差一点被 Noga 点到死。达克跳上来，兵器迟了一步，奈德利的标一点威胁性都没有。他有标到他吗？有啊！天哪！有的。斯拉斯分被动。跟杰单挑，也许还是早了点。其实他们两个的装备看起来是，厄萨斯的好像比较好。也是啦哦，这么说的话，但是杰的攻击力高很多。如果厄萨斯买振奋的话，他就不可能可以单挑打定这个杰。这个杰是物理伤害，他买这个振奋纯粹只是为了要挡住李三佐跟奈德利的标而已。他主要还是以一个坦为主哦，他会战的时候就是，他真的能够用贴的平砍砍到死的大概是费德提克吧。费德提克如果吃饱太闲去恐厄萨斯，厄萨斯说太棒啊，太棒了，恐我吧，不要恐我队友。厄萨斯因为对面的红在自己 AD 手上，他居然还有幸可以拿到一个红，真的太开心了。达克的仿装非常的扯，501216的这种战机 Mighty Q 这一场的达克已经是大到不行。这达克好像有3500滴血。我天啊，他的那个守望者哦，真的他真的有，对他，对对对，差不多3600左右，那就直接开巴龙吗？真的假的？索纳没有清到那根眼睛。这有没有那根眼睛不重要了。但是他们还是清了以后拉开哦，现在要挖一个洞给 Yuken Stami 来跳，但是 Yuken Stami 也是被看到了，是用人跳这个洞，往这丢，哇！第三组你这也太拼，跳出来之后阿力被缓了一下，然后直狙击还没有人挡。不过第三组是有这个沙漏的，这个物防算是正常很高一点，没错，还 OK 哦，这一波要直接切上。雨天大米的反应也很好，他们拿掉中塔之后呢，其他人马上就 recall 了，但是用一个时间差赚到了一个中塔。下路因为上路的兵营塔反正距离还远啊，是没有机会打到的，所以这个时间差赚完中塔以后，要注意的就是 HK 会不会吃巴龙。HK 开始打得比较积极一点，达克跳前撞到 Stony Low 第二发，然后再加上索纳大绝连续控场。Stony Low 交闪现以后往后跳，拖出了草丛，外力战卓进来，力战卓下大绝定住。然后呢，可是被 Avril Penny 跳进来，稻草人大绝跳进来以后，现在杰非常努力的在切。凯特琳，但是他波甲 pop 了，有没有办法切第二轮？有，第二轮切到切死了凯特琳以后呢，经济差就不复存在。嘉文非常努力，嘉文敲死了索纳，但是背后有一个愤怒的巨大的，其实没有，他现在身材很矮哦，愤怒的矮矮的扎克，但是被扎克给跳死。扎克 triple Q， Mighty Q 前所未有的大支，然后呢，这跟上一场怎么长得很像？哇，好痛！哇哦，这是什么核弹？撞到他没撞到，他撞到史东尼豆就死。有点可惜，但是没差啊！人家超级大爆炸，人家超级大爆炸，这次超级大爆炸。厄扎斯冲进来，厄扎斯拆塔速度其实很快。你看他对着梅瑞的地方挥他那个剑气，就是为了要耗一点血，继续增加攻速。
哦，上前捅了一下扎克，扎克根本就不是重点。好，捅了一下扎克，沙斯就转头把塔砍爆。在这个下路掉的情况下呢，要守住这个巴龙就更是不可能。这边 HK 要拿到这个巴龙的几率应该是超过99%了。对，他只要拿到这个巴龙之后，我相信这个奈德利的标就再也连威，现在还稍微能够威胁一点点，他将会连一点威一点点都没有了，完全威胁不了人。不过这边呢，可以看到就是凯特琳的 GA 是 CD 的，没错。所以下个会战如果 YCSM 可以非常完美漂亮的杀掉这个凯特琳的话，我觉得就还有机会，一点点机会，一点点。因为扎克还是很肥啊，没错，渺茫的机会，现在 CD 差是15000，然后 HKA 又是一个全体 recall 而要补装再过来，下路兵一塔已经爆掉了。所以先让已经在外面的流浪在外的，就是 Pasa 的二炸师先去推一下啊，给下路兵先推一把，然后让他带着超级夹着超级小兵涌进对方家里，就可以做巴龙的 bait 跟开战。问题在于索纳进去清眼的时候独自一人，然后被费德吕克给恐到以后，又在等效，他现在要让巴龙打死他啊，是。他们好过分啊！我现在他们把他打到一滴血之后，费德提克就顺手打了一下巴龙，然后他们就拉出去。结果变成无法避免啊、要一边撤退啊，在虽然打死了对面的索纳，但是只减低了一个控场。这jungle被抓其实很关键哦，会完全拖慢他们这一波进攻的节奏，就是反而就是让 YCSM 这边争取到大概两三分钟的时间。哦，那躺了以后呢？哦，下路现在是弗拉格斯一个人在单推，因为他的火力太强，他装备太好，火力太强，所以他现在可以很轻松的单推。只要没有人单挑打得赢他，而且他又有逃脱能力的话呢，就是一个单推最适合的角色。第三桌选择往小兵群里面跳，然后给一个大兵，弗拉格斯上前要一个空大，空大之后呢，费德吕克是一个大绝跳上来，但是遇到的是惊人的弗拉格斯。不过三个人的包夹仍然让古拉克斯非常难受哦，最后古拉克斯没有能够带走对方任何一个人头，以后倒在了下路。K 此时的决断当然是就吃巴龙本，但是只有这两个人在吃巴龙，其实蛮辛苦的。而且凯特琳往上路逃的时候，杀掉了二煞师，也把二煞师杀掉以后呢，因为他没大的关系，所以凯特琳虽然靠近他所在的草丛，但他没有出手，他躲好好的，还想念 recall。这时候。YCSM 要接手吗？真的假的？可是凯特琳手很长，对，因为现在 HK 的 jungle 是死掉的状态，他们是有 smite 上面的优势，没错、啊，而且他们经济这么劣势的情况下，其实拿到这个还蛮赚的。但是你挡不住，他好像不愿意赌啊，不能赌啦，你挡不住那凯特琳在上面乱射你，然后扎克跳进来，你到底要怎么办？扎克跳进来，你们全队打他跟打巴龙是差不多意思，打不死啊这个。可是他们不赌的话，我觉得也没有机会啊。虽然是这样说没有错，说的也是事实，是就好像横竖都是没有机会，也是啊、除非真的是要出现一个很大的，非常的大的，我想到吉祥那个扭曲的脸孔，要那个台电脑一起蓝白屏，那比赛也只是会暂停。对啊，那五个一起蓝白屏的话，没有人可以按暂停。哦，所以他就会通知裁判，趁这个机会偷杀个几个人，然后他就会通知裁判，然后裁判就会叫对面底下暂停。不过在这个时间点内，应该有可能可以先偷偷拿到巴鲁，就是可以。我觉得 HK 的节奏慢得很夸张。但是也有可能是因为前一场输掉的关系，这一场非常格外小心。可是慢节奏的状态下，你给了奈德利很多丢标的机会。你看这里索纳中了一标，整个不在状态，又要 recall。奈德利算是有把转起来，这样的话他现在就差一个法穿装，他其实就戳得动这个达克，然后 YCSM 应该就可以看到一线曙光。总算是靠近了巴龙，索纳从家里有。用一个有守护家园的武术鞋迅速的赶向巴龙，没有，并没有打巴龙，弗拉克斯要去上路清兵。那怎么不停的颤抖？
就是电玩女神是不能容易丢高哦。那刚刚 Noga 虽然中了一标，但是只要给他小兵打，他迅速就会吸满血。而且现在 Noga 的装备算是非常齐全了，该有的都有了，还有一个坦装。这个会战 HK 要输应该是蛮难输的，这个只要凯特琳能够挡下杰这波爆发，然后再复活起来之后呢，有人可以保到他的话呢，应该是十拿九稳。对方除了杰之外，还有嘉文跟立山佐都有可能会骚扰他，但是说真的，奈德利就是能靠战前战后的部分，在战前战后奈德利很厉害，但是在战斗正中央的时候，他顶多就是一到两根标，其实威胁性很低的。现在还是要看这个奈德利有没有办法 poke 到比较关键的。没错、啊，像上一波直接拿巴龙嘛，直接拿巴龙是一个 OK 的选择。哇，立山佐这一波回补，而且还在被下路的小兵看到的情况下，这下子有些糟糕啊 ！HK 对 YCS 来说有些糟糕，就 HK 中了凯特琳中一标的状况下选择拉掉，这给了立山佐赶到的时间。立山佐要赶到了吗？然后。奈德利的标持续的有在骚扰古拉格斯，在这个位置上面有机会偷袭一波，这次没有空大狙击，加古拉格斯大绝加索纳上前大绝，但是还是被立战佐给跳掉了。扎克进去以后呢，有点燃到以后喷大绝，所以立战佐直接被点燃伤害烧死，然后帕萨往前压帕萨，但是他的怒条是空的，于是 HK 又要拉回头再去吃巴龙，杀掉立战佐以后呢，这一波虽然是杀到他了，不过杀的挺不干净的。他们耗费了相当大的资源才杀掉他，不过应该还是有办法拿到这个巴龙，算是蛮勉强。没错。这边 YCSN 的jungle比较靠近，其他人攻击，其他人有一些意图，像奈德里有一些意图，就是能不能这个 jungle 没有要靠近的意思，那应该是不太可能可以抢。YCSM 看起来是还没有放弃，但是被拿到巴龙之后，下路又是裸兵营的状态下，很快就会再被破一次下路兵。还没有放弃，还在努力。HK 五人再度回家买一波。哇，现在扎克连大面具都买出来，他是90的巨大扎克。这扎克应该跳到谁谁就死了，他伤害现在应该也是突破天际了。哦，这边没有被看到，搞不好有机会给他一波爆发，但是被他跳走了。这个时候大绝没有自信能够把他往这个方向抓，但是立山卓选择回身大古拉格斯一个，而且古拉格斯的大绝是丢在了金身的立山卓身上，没有造成任何伤害，结果变成一个空大以后倒地。HK 还吃小龙啊，这个小龙当然是十拿九稳的，费德尼克走进来了，费德尼克有办法恐到吗？没有办法，他回身就走。HK 失去了古拉格斯制造的主要伤害，而且扎克在上路推兵的关系呢，于是这一波龙区吃完龙以后选择撤退。杰在这边路过一下。HK 现在虽然拿到了相当大的经济优势，不过他们也犯了好多好多的小失误，就这些小失误会让他们的节奏变得相对的缓慢，而且可以从每一场 HK 的比赛都可以看到，他们还蛮容易会前期有很大优势，然后打到一个相当卡的阵营，感觉他们对这个中后期的抠应该要加强一点。就像跟 AHQ 打的那一场也是类似的感觉，就是有一个优势，但是不知道怎么样去进攻。对，就是有一个优势，可是却找不到破口。没关系，你可以写信去指教他们的部署。这样不好吧？哇，用大绝吃啊！这个用大绝吃的蛮夸张的。他的意思是说我大绝转好快。对，因为他真的转很快的，然后下一次接战的时候其实也差不多吃完。因为九桶大绝的情况好像只有什么20秒钟，已经转三分之一咯，快要好了。果然是下一次跟敌人接战的时候就已经好了。然后这时候是由 Mighty Q 阿文这边来负责单推，这扎克真的很高，这个五层楼这么高。
跪求扎克再买一件那个好战者，让我看一下到底可以多大。哇！被缓了一小下，没有掉任何血。收拿被poke到一下，差点就过死了。哦，好家在收拿还可以小补一口的血。哦，嘉文撞进去以后呢，哇，看起来很凶，其实是只是纸老虎，他就不太理出来，不太理出来。HK 等待下，刚刚那波有点硬，但是有办法直接强行拆掉这个。好，拉一个地板以后前跳，跳以后再拉开。哦，由凯特琳这边慢慢点塔，凯特琳跟索拉慢慢点塔，一边回避啊、一边回避对方奈德利的 poke。最后终于拆掉了兵营，所以 HK 也不照进，慢慢的拉出来，拉出来。现在终于拿到了这个上兵营，不过。还有下兵营可以拿哦，他一定会一圈下去以后就可以，因为下路的兵也在推，现在杰要去清下路兵了，可是全队往下压的话应该是赶不上。没有，他们分散了，他们有两个人决定要去，没有，他们两个人去蓝 buff 转了一圈以后又回来了。对，想要推中路，杰因为已经秀下的关系，有机会可以推一个中。哇，这个收纳不小心又被抽到了。哦，但是凯特琳怀疑颜色给了这个狙击玻璃战斗上前，还是带来相当程度的控场威胁，但没有人挡得住凯特琳的点塔。古拉格斯又去带上路的兵了，哦，上路有超级小兵，还是不能够满足古拉格斯对于这个兵线推进的欲望。这时候看到古拉格斯不在，上路的时候直接果断开战了。没错啊，这个开战开得不错，但二大师现在冲进来以后被孔古拉格斯赶了回来。凯特琳回来之后呢，哇，凯特琳一点再点，点了又点，杰虽然跳过来又跳过去，但凯特琳说可是我是普攻点你啊，在左边跟在右边对我来说是一样的、啊、Triple Kill， Triple Kill 之后呢，哇，接到一标剩下三分之一的 HP， 有没有办法点完这一个、哦、Mighty Q 真的很硬哦，他就这样扛着这个塔，哇，他一个闪度加 R 直接把他秒杀，然后下面稻草人当然也是顶不住这样子的一个攻击的，古拉格斯在上前滚一个桶子，觉得很帅啊，觉得他死了转头就走，结果没有想到稻草人是有一个闪现拉开，他放弃治疗。为什么你要放弃治疗呢？他们终于要破塔了，看得我好开心啊！虽然不明白你为什么要放弃治疗，不过你还是可以来信跟我们解释一下。好，那在这里 HKA 就这样子把主堡给点完了，把主堡给点完了。其实优势真的超级巨大，到最后结束的地方呢，经过最后这一波，对，经过最后这一波的会战是打了20K 下来。那虽然说呢，节奏上面来讲是放的比较缓一点，但是 HKA 同时也变得比较谨慎，没有犯下任何一个被逆转的失误。所以，因为其实，在最前期 ，Yukon Sami 就被打得很惨，对，开。